下。啊，有来到这个雷锋节气的气氛哦，对对不对？7、8月它可以过节气了。是，很好，还有更嗨的舞曲。歌舞班是在每周一的晚上7点到9点，那就要等到9月份开始上课。因为暑期班刚刚主委跟李议员还有我们的校长讲过费用经费不足，所以暑期班没开成，等到9月份开始，跟这一桌的朋友们跟你们挥挥手，欢迎你们来参加歌舞班，是每个礼拜一的晚上。刚刚你们都听到，他们以前都不敢唱，现在他们除了跳舞，也要会唱歌。你们听到他们的声音？有，唱得好不好听？好。现在就要看看他们全部用舞蹈来跳。